还有很怕绩效奖金被砍掉，怎么会对外界少报一个月？这么离谱的事情还发生在台北自来水事业处，那不是公然说谎吗？明明年终奖金高达了4.6个月，但是呢，主秘觉得似乎外界感觉不好，所以就对外谎称年终奖金最高只有3.6个月，现在也被议员抓包了，因为我们来看看呢，这个北水公司哦，员工平均1000多人，平均薪资就高达了8.7万块钱，现在算一算呢，平均年终高达了33.5万块钱，光是一年发出年终奖金，整个绩效奖金呢就高达了4亿元。 这么好的福利拿了不敢讲，第一时间还对外谎报，让外界通批真的是太扯了。又快管线又铺路，台北自来水事业处拍广告宣传业务多繁重，做的有多好？年终奖金当然不能少，外传每人平均暴走33.5万。所以真的有领到吗？ 有这个我们要有我们的那个人员要做比较。年终有多少员工？3000起口，但自来水处主秘却大声对外说只有3.6个月，反而被踢爆少讲了1个月。如果照你这样讲的话，好，那你就直接3.6个月领，那预算是我们不要讲了，你就直接领3.6个月。 那这样我就跟你拍拍手，看看1020年度预算书，明明清楚写着绩效奖金最高2.6个月，编的2.26亿，考绩奖金1.73亿，最高也是2个月，加起来共4亿多，1194位员工平均薪资8.7万，算一算平均一个员工就能拿到33.5万年终，比起台北捷运公司平均的19万还多出1.7倍，就怕被比照国营事业谈奖金，传出自来水处秘书长张顺利担心负面效应。 没有说出还有人能领到4.6个月年终的事实。整个制度的问题，所以呢，我要特别强调，就是我们目前呢所有核发奖金呢都是于法有据，所以呢也不会有任何可以有这个不公布或者是这个做完整说明的疑虑。强调去年盈余5亿多，奖金发放按照规定可受公平，但如果不是怕站不住脚，自来水处为何又要谎报4.6个月高年终？难怪引来各界挞伐。森林新闻杨尚谦、李平台北报道。 好，也是很怕绩效奖金会被砍，所以呢，干脆在预算书里面动了手脚。你换了个名字，可能大家就认不出来了。我们来看看立法院呢，大砍财团法人肥猫。不过从今年的预算书里面看呢，你看起来好，年终一个月呢，考绩一个月，跟其他的基金会看起来是一样的，很正常。不过其实预算书里头。 藏了有魔鬼在，像是呢中华经济研究院，它里面呢多编了一个变动薪资，高达了4000万元。好，另外我们再来看看，还有其他的基金会，船舶中心呢，好工作奖金呢1.5个月，看起来也还好。不过呢又编了一个策略奖金在里头。现在立法院预算中心调查，这些项目根本就是变相的绩效奖金。 财团法人预算才被立法院大砍，看起来预算似乎减少，但实际上真的是如此吗？翻开预算书里头，民国102年财团法人编列的预算书里头洋洋洒洒编列预算名目，像是中华经济研究院预算编列年终奖金1个月，考绩奖金1个月，其中还以变动薪资的项目编列了4000万元。 而船舶中心除了有考绩奖金2个月、工作奖金5个月，年终还发放了策略奖金。立法院预算中心调查，这些恐怕就是变相的绩效奖金，有一点自肥的意味，所以我觉得那是不大应该的。那是巧立名目嘛，对不对？巧立名目，绩效奖金狸猫换太子，名词变了，钱照领。领了钱，但部分财团法人亏损连连，却还能领到高薪。第一名就是中正农业科技基金会，今年预算编列短处1497万元，但员工年薪还能领到 142.2万元，证券投资期货中心排名第二，员工年薪约134万元，而亏损连连的保险安定基金还能挤进第三，预算短处130.6亿多元，员工年薪也能领到132.9万元。 这些薪资远比一般上班族还要来得多。虽然财团法人删预算，但对策却没少算，伤了国库资产，肥了自己口袋。三立新闻张映红、人民院台北采访报道。
好，不过财团法人排名第一肥的到底是谁呢？我们就来看看，就是位在忠孝东路的财团法人中正农业科技社会公益基金会。好，名称非常的长哦，但是里面呢包括了管理人员跟工读生，总共也才十个人。不过光是预算的薪水就编列高达1430万元，平均每个人的年薪高达了143万，而且劳健保补助每一个人一年竟然编列了15万元。里头呢像是董事长啊、执行长，通通都是官员，前任官员卸下来，所以就到财团法人里面去工作了。现在立委就质疑这些钱根本就是养出了大肥猫。位在忠孝东路的柳工大楼里头被指控藏着大肥猫，因为它的4楼、5楼是农委会捐助财团法人中正农业科技社会公益基金会，员工平均年薪高达143万。见到媒体上门询问，管理员赶紧通报。今晚要款嘛？那什么计件呢？我们给你洗的，我们就干了。反正一两亩地。没得啊，其他执行长也那么低啊，就是工作低啊。基金会让媒体吃闭门羹，甚至在窗外拍照反收证，行径相当可疑。因为基金会被抓到，员工薪水领很大，全公司包括管理员加上一名工读生才十个人，编列薪资竟然高达1430万元，这还不夸张。职员福利费每年92万，平均每个人9万2，员工劳健保编列150万，平均一个人竟然高达15万元。董事长葛锦昭是前农委会副主委，执行长陈炯松则是前台北市议会副议长，一年特资费就高达180万，等于一个月15万元，比行政院长一个月特别费还要高。这些农委会 的退休金可以领之外，他还可以再领这个基金会的钱。那如果没有编薪水，大概有高额的这个交际费让你花，特别费让你花。我们觉得这部分根本就对于事实上对于这个基金会的业务没有什么直接的帮助。基金会光今年预算就要3590万，却是花钱如流水，去年整整短少1497万元。国家公帑这样花，主管机关农委会却是放任不管，堪称台湾第一大肥猫。三立新闻林无富、陈叶瑞台北采访报道。